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琪琪的频道。今天和大家更新的是 Costco 6月份到7月份的最新折扣。那在下一期视频中，我也会集中和大家分享7月份的最新折扣，大家都可以期待啦。那今天还是有很多的好物品和大家重磅推荐，包括大家都非常喜欢的戴森吸尘器，还有扫地机器人。那还有一个是我一直都很想买回家的乒乓球桌。那也欢迎大家帮我点击屏幕右下角的订阅按钮，订阅关注我的频道。我每周都会和大家分享最新最好的折扣信息的。那我们就开始今天的分享吧。首先是这个 Dyson 的 V11 无线吸尘器，它原价是779块9毛9，现在减150，629块9毛9呢就可以带回家了。那如果大家看到了我上期的视频，并且成功拿到了 Costco 送的$200的优惠券，那现在买 Dyson 就更加划算了，相当于429块9毛9呢就能买到 Dyson V11 的吸尘器了，是不是超级划算呢？那这款全新升级的 Dyson V11 无线吸尘器，比之前几代的吸尘器呢都有了全新的升级。V11 的尾部设计呢更加的圆润，尺寸也进一步放大，带来最直接的感受呢就是整体感着更加的协调。Dyson 第一次在 V11 中加入了液晶显示屏，除了看着更有科技感之外，在用户的交互体验上面也变得更加直观，更加人性化。那在性能提升方面， Dyson V11 吸尘器采用了全新的 V11 数码电机，在保持超高转速的同时，新增3级定叶轮，吸力提升了40%。通过结构优化， V11 的噪音也得到了进一步的抑制。在续航方面，得益于更大的电池容量及更出色的电池管理， V11 的续航能力也从 V10 时代的40分钟延长到了60分钟。可以说 V11 在各方面都表现出了压倒性的优势。那 Dyson V11 无线吸尘器另外一个特点就是在使用高扭矩地毯吸头时，能触发自动模式，会根据地面的类型自动调节功率，既方便又能提高吸尘器的续航能力。所以说我们用429就能买到 Dyson V11 无线吸尘器，简直是太划算了。好的，那我们说完了吸尘器，我们再说一个我们的清洁好帮手，就是这款 Shark 的智能扫地机器人。那这款智能扫地机器人的现价呢是489.99。那这款扫地机器人包括了一个无带自动清洁的底座，最多可容纳30天的污垢和碎屑。它拥有深层的清洁能力，可清除地毯和地板上的大碎片、小碎片和宠物毛发。那使用 Shark Clean 的应用程序，或使用 Amazon Alexa 或 Google Assistant 进行语音控制，立即安排全家的清洁，或者针对特定房间的区域进行清洁。那这款吸尘器可以自动返回、充电，并且可以从停止的地方继续工作。那这款吸尘器也是专为养宠物的家庭而设计的，具有自动清洁底座、自动清洁刷和高效的过滤器，可捕捉灰尘、皮屑和宠物过敏源。好的，那我们说完我们的家居清洁好帮手，接下来就要放松娱乐一下了。那这一款在 Costco 出售的乒乓球台是我们华人的最爱了。那这款乒乓球桌呢，原价是749.99，现在减210块，539块9毛9呢就可以免费送货到家。那这款乒乓球桌的桌面呢，提供了出色的弹跳力和耐用性，非常适合所有技能的水平玩家。那木炭桌面采用了丝网印刷的灰色条纹，直接印在桌面上，营造出时尚的运动场感觉。那这款乒乓球桌呢是95%预组装，有7.6厘米的锁定角轮，坚固的3.8厘米的粉末涂层钢腿，并且允许自定义高度调整。
那这一套呢是包括了4个乒乓球拍、6个橙色和6个白色的40毫米专业级别乒乓球，还有具有张力调节的乒乓球网。那这一款乒乓球桌的尺寸呢是274.32厘米乘以152.4厘米乘以152.4厘米，它的重量是99.79公斤。接下来再和大家分享一个厨房用品，就是这个抽真空的封口机，原价199.99，现在减50，149.99元。如果我们不要立即吃食物，又想确保安全存放，那我们就需要这款抽真空封口机了。它可以确保我们食物在存放期间可以保持更长的新鲜度。那这款封口机呢，它是大功率的真空双封口机，那仅用一只手呢就可以执行所有的功能，您只需要按一下按钮即可轻松的密封蔬菜、肉类、谷物等，所以说它的使用也是超级的方便。那这款封口机内置卷装的真空袋收纳架，设计贴心方便，并且内置了不锈钢的剪裁刀，长度可以按照需求自由剪裁。低压抽吸功能和双重密封功能可以轻易地处理多汁的食物。它的性能更强大，可以连续的抽真空及封口，并且附送了100个抽真空袋。那接下来再和大家分享的是这个护眼灯，现价29块9毛7。那它拥有触摸控制面板，允许多种亮度和模式来缓解眼睛的疲劳。那同样，它还有彩色灯的功能，可以让您在环境中营造装饰性的气氛。那它还有方便的一键式夜灯，在灯座上还可以为移动设备无线充电。那这款台灯一共有5级的亮度，3种光温模式，分别是暖光、自然光和亮光，并且具有可调节的头部和颈部，并且还有节省空间的设计。金属加重底座，使用寿命更长。那接下来呢，就是大家都很期待的 Costco 美食的环节了。那这个坚果是2袋的包装，每袋681克，现价34块9毛9。它混合了烤杏仁、松脆的巴西坚果、美味的腰果、南瓜籽和耐嚼的葡萄干，并且用椰子油和海盐调味。那这个坚果混合装不仅美味，还是镁和抗氧化剂以及纤维的极好来源。那这款零食很适合在旅途中或者需要补充能量的工作中享用。那接下来是这个星巴克的咖啡，那这一包是1.13千克，原价是26.99元，现在减6块，20块9毛9呢就能带走这一大袋星巴克咖啡啦。那这个咖啡是 Whole Green Coffee Dark Roast， 它的口味呢是这个黑可可口味。那最后再介绍一个我们家庭必备的抽纸吧。那这大箱抽纸呢是包括了20盒，那每盒是126张抽纸，原价是24块9毛9，本期减5块，19块9毛9带走这一大箱。那好啦，那这就是我今天给大家分享的 Costco 最新更新的折扣好物，也欢迎大家订阅关注我的频道，这样就不会错过我今后为大家分享的折扣视频啦。那就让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